我是米米，我是米妈。今天我们要讲的故事是我家在海边。文：琼安·斯瓦兹，图：悉尼·史密斯，译：刘清燕。故事开始喽，大家准备好哦。从我家房子就能看见大海，就像这样，房子、道路长满青草的断崖，大海，还有向四面八方延伸出去的小镇。轰隆轰隆，拜拜。我的爸爸是矿工，他在深深的海底煤矿场工作，很危险哦。我醒来的时候，就像这样，先听见海鸥的叫声，接着是一只狗在吠叫。一辆车行驶过海边的道路，咕咚咕咚咕咚咕有咚，人砰地关上门，砰！大声喊着早安。早安哦。道路两旁，野菊花和野胡萝卜花随风摇曳。我望向窗外，一眼就看见大海。我知道，爸爸已经在深深的海底挖矿。早上出门的时候，就像这样，我跑去敲朋友家的门，然后我们一起跑向那座老旧残破的游乐场。跑跑跑跑跑，那里只剩2座秋千，一座给大孩子，一座给小宝宝。原本有4座秋千，一座断掉了，另一座缠绕顶端的柱子上，解不下来了。哇哦！可是我不在乎，我站在小宝宝的秋千上，朋友荡那座大秋千，我们荡得好高，高到一颗星七上八下。咻咻咻咻！我们荡得好高，高到我能看见远处的大海。海面上张扬着白色浪花。砰砰！爸爸在深深的海底挖矿。哦，回家吃午餐的时候，就像这样。妈妈在桌上摆了熏肠三明治和一大杯牛奶。我狼吞虎咽地吃完，还吃了一大堆胡萝卜。妈妈说：“我需要你帮忙。”她给了我一张单子，要我去杂货店买东西。杂货店离大街不远，我砰地关上厨房门，出发了。哇哦！就算慢慢走，还是很快就到了杂货店。哇哦，真近！今天阳光灿烂，海面闪闪发亮，漂亮的像宝石一样。爸爸在深深的海底挖矿。这是怎么回事？下午的时间就像这样，我去墓园探望爷爷，他也是矿工。空气咸咸的，我可以用舌头尝出味道。爷爷曾说，把我埋在面海的方向。我在那海底下辛苦工作了很久。暴风雨来的时候，海浪猛力撞击海边，咸咸的海浪打在他的墓碑上。没关系，爷爷很习惯暴风雨。今天海面风平浪静，静悄悄的。哇哦！爸爸在深深的海底挖矿。深深的海底挖矿。噔噔噔！
门，有人回来喽！晚餐的时间就像这样，爸爸下班回家，他的脸因为挖矿变得又黑又脏，他看起来很累，却还是给我大大的微笑和拥抱。漫长的工作时间结束了，他终于平安回到家。他洗过澡，换上干净的衣服，下楼吃晚餐。妈妈还在做饭，厨房飘出炖鸡和马铃薯的香味。我一边摆餐具，一边听着收音机转播球赛，听起来很香哦。晚餐过后，爸爸和妈妈坐在门廊喝茶聊天。哇哦！太阳缓缓落下，沉入大海。耶呼！深深的海底，就是爸爸挖矿的地方。耶！睡觉。夜晚的时间就像这样，我睡着时还能听见波浪起伏的声音。我想着大海，也想着爸爸。我想着明亮的夏天，也想着漆黑的地底坑道。有一天将会轮到我。真的哦。我是矿工的儿子，在我住的小镇，生活就像这样。哼哼。大家故事结束，大家咪咪与咪妈的故事结束。我家在海边，下次见喽，拜拜拜拜。拜拜喽。故事说完喽。